平常大家吃剩的桃子核不要着急扔掉，今天教大家用桃核制作一个有手就会做的小作品。首先咱们把这些刚取出来的桃核进行阴干。首先呢，准备一张砂纸和一把小刀。砂纸的话，各大五金店都有销售，买粗一点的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用砂纸把桃核打磨成圆形，这样就比较简单了，只要你有把子力气就可以。其实这样打磨也挺快的，不一会儿就磨平了。那还说啥呢？赶紧吧！如果你连砂纸都懒得买的话，那就找个水泥地面打磨一下。如果你说连水泥地面都找不到的话，那我建议你找一个阴凉的地方泡上一壶茶，然后睡一会儿，你等着天上给你掉馅饼，好不好？好了，还是用砂纸打磨的比较快一些，咱们继续。好了，边上终于磨完了，整体看上去是一个比较规整的圆形。接下来再把这颗桃核的两侧给它磨平，还是继续用砂纸打磨。好了，打磨的差不多了，咱们剪一片砂纸，再给它磨得圆润一点。整体打磨圆润以后，咱们找一支笔给它画一下圆心。接下来就用到小刀来做喇叭口。如果家里没有壁纸刀，那就别吝啬那5毛钱，去小卖部买一把。就是这样顶到圆心上，然后给它打孔。因为刀刃比较宽，这样钻完之后直接就是个喇叭孔。我不知道别人有没有拿小刀这样钻过，反正我小时候经常这么干。这样钻完以后，别忘了给它修整一下。修完以后，用砂纸给它打磨抛光。然后再用细一点的砂纸给它搓一搓，然后再找一条小红绳给它编上，就完成了。好了，这个桃核的小平安扣没有用到任何的高科技，纯手工打磨，这样您在家完全能自己操作。别忘了用自己的闲暇时间给小宝宝做一个。好了，今天的教程就到这里，别忘了给我点赞和关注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